征服了这编剧的脑洞，特别是最后的反转。卖个关子，一定要看到最后啊！这是这个男人第四次重生，这次他成为一名身手了得的杀手，不但和老板的女人私奔，还偷了老板的100亿韩元。虽说被老板抓住，但是成功的逃走了。狡猾的老板居然通过定位锁定了他，并悬赏20亿元通缉他。结果连韩国警察、老外以及各路黑道都在围剿他，但被他都一一避开。有钱能使鬼推磨，依旧有很多亡命之徒在围剿他。小翠被逼到一个商场楼顶，眼看就要被老板抓住，居然来了个回马枪，开着摩托冲向了对面的泳池。他来到港口和老板的女人见面，女人马上扑到他的身上。当他告诉女人钱的位置时，记住，千万不要相信女人，越漂亮的女人就越会骗人，记住。哎，媳妇！连死神都笑他太单纯，这个女人就是为了钱而杀人。但是小崔知道100亿韩元的存放点，他开始计划如何逃离死神的魔掌。第五次重生开始，这次是一名犯人，由于晶体迟迟未到，他也只能毕恭毕敬。但是发现大家都很尊敬他。他从狱友那边得知还有4天他就可以出狱了，所以要收敛些，生怕他会死在心理变态的手上。好巧不巧，心理变态就是那个霸凌者小胡，似乎大家对他十分敬畏，但小崔上来就是一拳。小胡叫嚣着别想离开这里，此时晶体才过来告诉他，赵太上是一名18岁的拳击手，家里欠钱，为了2亿替人顶罪，但他自首后被撞的女人身亡，逃逸罪变成了杀人罪，是律师陷害了他。赵太上说自己如果出来了，就让律师他们走着瞧。而此时的小胡依旧狐假虎威的仗势欺人，但小崔知道他是唬人的，于是上来就是一剑四连，立马让他破了功求饶，并把他在学校的事情告诉了狱友。狱友们都十分气愤地直接修理了小胡。而在工作间，有个中分头拆掉了螺母，小崔躲闪及时，反而弹射到了中分头的肩膀上。中分头被送走后，结果全屋的人拿起了武器，说不会让他离开监狱。原来这就是律师安排的，但拳击手不是盖的，再次成功1v6。뭐야벌써끝난거야距离出狱还有2天，而小胡总是鬼鬼祟祟的。原来他在夜里磨刀，还好被小崔发现。小崔本想除掉他，但心想为了100亿，还是放过他吧。于是他直接说出他手下的名字，并吓唬他，是他背后的高中生告诉他的。小胡被吓得一愣一愣的。小崔继续吓唬他，以后他会一直坐在你的肩膀上，直到翘辫子。이진상은말그대로지려버렸다还没完呢，出狱那天他把草莓牛奶扔给了小胡。죽더라도딸기우유는사오고죽어라나한테처맞아죽기싫으면这真的是杀人诛心啊。小崔一出来就被律师叫上车，结果律师给钱，但小崔为了100亿韩元拒绝了这点小钱，并告诉他自己会把这个秘密带到棺材里。但是这反而让律师更加怀疑。小崔来到100亿韩元的存放点，并成功拿到了钱，但是刚出狱的人不可能马上买楼买车，而且还是现钞，让他头痛不已。于是躺下去睡觉，睡梦中他见到了自己的母亲。这时电话打来的是赵太上的母亲，说想见他，毕竟感同身受。他哭了，因为他很思念自己的母亲。于是他把钱分了分，藏了起来，但是只能存放4天。在回去的路上，后面有人跟踪，上来就是一刀。야조태상，他以为是律师派来的，原来是被撞女子的父亲，认为就是因为未成年，自己的女儿就只判2年徒刑。但小崔告诉他，害死他女儿的还有另外一个人时，正巧有人经过，原来是狱友。
可反转来了，狱友马上变脸，原来他也被律师给收买了。小翠本想用钱收买他，但是他不信，又来了几刀就跑走了。最终小崔依旧接不到妈妈的电话就去世了。这次小崔并没有大吼大叫，而是哭泣。他冷静地坐下来，和死神复盘这次重生的经过。因为他急着拿钱，希望死神能早点送他重生。뭐가그렇게급할까빨리쏘라고제발死神只是诡异地笑了笑，照做了。小崔再次醒来，发现自己动不了，也不能开口说话。他才发现自己重生为一个宝宝，对，就是一名婴儿。他才明白死神那诡异的笑。그럼내백억은이개같은년那他怎么去拿100亿韩元呢？拭目以待吧。啊，내돈내백억